多吃这菜，对咳嗽痰多挺管用，不懂吃真亏了。菜市场有一种常见的菜叫茼蒿，冬天我们喜欢吃火锅。快结束的时候，会经常点上一份茼蒿当成配菜，涮一下清爽可口解油腻。可很多人都不知道，它其实还有很好的药用价值呢。小寒一过，就进入了一年中最冷的39天了。俗话说39、49冰上走。严寒的天气，人抵抗力下降，最容易的风寒、感冒之类的小毛病。而且天气乾燥，嗓子上火、咳嗽、痰多的人也越来越多。茼蒿恰恰是这个季节最该食用的一种蔬菜。茼蒿味道有点像菊花，其实一点也没错。它就是属于菊科的一种，长大的茼蒿还能开出菊花呢。茼蒿在古代是宫廷里才能享用的美味佳肴。很早就被入药，《本草求真》中记载，则食用能消痰利水。安脾和胃养心，是一种重要的食疗食材。茼蒿那种特殊的气温，其实是它的挥发油的味道。这种植物精油和胆碱等混合物质，可以很好的抑制和改善咳嗽、痰多、脾胃不和、便秘等问题。所含的很亮硒还具有调节机体免疫的功能。冬天经常吃一些茼蒿是很有必要的，看见多少买一点。今天分享一道蒜蓉茼蒿的做法，味道鲜美下饭。蒜蓉茼蒿，主料：茼蒿1把，辅料：蒜1头。姜1块，大葱白1段。调料：酱油1勺，味极鲜酱油1勺，香油半勺，糖半勺，胡椒粉1调羹，盐1调羹。第一步，准备食材：茼蒿洗前净液后，切成3段，分开叶干和叶子。因为干水分含量大，不太容易熟，需要单独多炒一会。葱和姜切丝，蒜拍扁后切成蒜蓉备用，蒜要用的多一些。第二步，爆香锅底，锅内加适量的油。烧至6成热后，加入葱丝和姜丝爆香锅底。
第3步炒叶干，先将所有的叶干倒入锅中，中火煸炒至略微发软，倒入蒜蓉，继续翻炒20秒。第4步炒叶片，将剩下的叶片倒入锅中，和叶干一起翻炒。等到叶片也变得比较软的时候，加入兑好的调味汁。1勺酱油，1勺味极鲜酱油，半勺香油，小半勺糖提鲜。1条根胡椒粉和适量的盐，大火翻炒均匀后即可出锅。1盘香喷喷、营养价值高、对咳嗽痰多特别好的蒜蓉茼蒿就做好了。茼蒿其实是一种非常健康的食材，不但适合冬季咳嗽痰多的人食用，对肠胃不好、记忆力下降、血压高等人群也是非常不错的。2. 我家茼蒿几乎1年4季都在吃，尤其是吃完油腻食品的时候。吃点茼蒿会感觉特别舒服，清淡解油腻。3. 茼蒿比较鲜嫩，注意炒制的时候时间不要过长。来源 ：Turashell。往下看更多精彩内容，多吃这菜，它能预防感冒，补充维生素，孩子常吃益处大。胡萝卜素有小人参之称，它富含糖类、脂肪、挥发油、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A、维生素 A1、维生素 A2、花青素、钙、铁等营养成分。胡萝卜还含有一种免疫能力很强的物质，它就是木质素，它可以提高人体巨噬细胞的能力，减少的感冒。初秋天气尤其多变，常吃能预防感冒。另外，胡萝卜还有治疗夜盲症、保护呼吸道和促进儿童生长的功能。平时没事多给孩子吃，很有益处。胡萝卜自带甘甜，因此随意烹饪都能做出好味道。我家特爱吃这个胡萝卜炖排骨，这菜不仅味香下饭，还含有胡萝卜的多种营养。排骨还能补充身体所需的钙质和铁元素，常吃很有好处。看起来色香味俱全吧，做起来也不难，跟住我的步骤，您就算没下过厨房也能倒腾出像样好吃的胡萝卜炖排骨。准备胡萝卜2根，排骨700克，酱油15克，蚝油15克，老抽5克，冰糖10克，姜片5片，盐2克，黄酒10克，胡椒粉2克。准备制作。1. 排骨买回砍断，冷水下锅煮沸2分钟。我买的是1字排，孩子容易吃。2. 冷水冲干净沫子。
3、胡萝卜去皮切滚刀块。4、热锅倒入适量的油，转小火，放入冰糖炒融化并炒出棕色的糖色，放入姜片慢慢煸香。5、转中火，倒入排骨翻炒均匀。6、倒入料酒、酱油、蚝油、老抽，翻炒均匀，直到排骨炒上色。7、倒入胡萝卜拌匀。8、加入没过一半材料量的清水，加入盐，盖上锅盖煮沸后转小火慢炖半小时。9、最后大火收汁即可出锅。这时萝卜已经很软糯了，排骨肉质也变得香软可口。端上桌真的太有食欲了，汁泡饭尤其好吃，不要错过了哦。